应该的，他在穿着我衣服呀，真的，是很好吗？是很好，我赚了好多头发，我也想吃，有颜有料有才华，淘淘淘的观众朋友们，大家好，我们是 INTO1。 饿了吧都？这个点。哦，反正我在这看结束之后，大家告诉我这个名字，它是你做一个什么？然后大概在一个什么情景都可以。你看不到。对对。我去戴个眼镜。小姐姐，这梦是什么意思？我的是啥呀？你的是独行者。不是在，solo walker。啊，什么意思？一个人走路的人。哦，哎，为什么我是龙丹？你又想知道这个事情？因为你就职于挖机机挖。哎，goodbye。我们经一起长大。哦哦哦。哦，还有魔机啊。哎，goodbye。goodbye。goodbye。超多。玩了水枪，对，哦，水枪，对对对对对对对，那水枪玩了水枪，对，创泰文歌那首歌挺有意思的，是的，周慧宇我还有说吗？有吗？有这回事？在日本场，我觉得有，三场A K奖，嗯，三场，有，我跟你说，林墨之前从不听 K-pop， 对，现在开始听 K-pop，现在亲手在亲，没有，我听的是 This is April，This is April。 比如说有没有什么衣服之类的，大家都想穿足球同款啊，类似。他在穿着我衣服呀，真的太冷了，我现在穿衣服太单薄了。对，哎，这是你的衣服吗？哦，我从我的衣柜里面拿出去。叨叨也想 get 的同款。搞错了再来。啊啊！头皮还好吗？不是很好，我断了好多头发。因为我这里的头发都已经是这么短的，为啥你砍的长？漂头发。 断了，好看，好看。那你知道你头发上有痘痘吗？真的。哦。不是。看博主发的。哦。我的那个眼睛说，今晚被刘宇的美貌发疯，是我应该的。你啥时候回应他？我没太懂，是什么？就是你今天晚上的造型，今晚被刘宇的美貌发疯，是我应该的。应该的。嗯。对。哈哈。 我也不知道该怎么回。这个不是按顺序应该是加在这一期有没有什么不同？什么不懂，全部不懂。第一季是我们是主理人，第二季是我们是主理人，但是我们也参与了比赛，所以好累，但是有很多精彩的表演，大家期待一下。好。另外，你没有发的歌曲准备什么时候发？现在，我不。 我不会发，我觉得我不会发，是个惊喜，是惊喜，可以期待一下。啊，那个下一个，现在，啊，现在，啊，不能说吧，另一份合约，啊，duty，请多多期待一下。啊，但我听了很好听，请多多关照。 为什么是个题？对，我不知道我自己不可以说，但我希望就是 INTO1的其他的中国队友们可以就是推荐新的东西，就是毕业之前，对。
哦，有。现在。你吃过那个叫豆汁吗？哇，那个是 YYDS。对，哦、吃过了是吧？吃啊。啊，他吃过，他吃过。啊、哦，好啊。好酷啊！明天要去厦门，推荐你吃一个叫土笋冻的东西。我也想吃，我也想吃，我也想吃，谢谢。我没吃过，我吃过吗？那个厦门的那个吗？对，那个街里。哦，那个。哦哦，那我不想了。哪个？虫子街里。虫子。虫子。你会喜欢，你会喜欢。但有一些真的不是很喜欢。好吃的，看起来。会臭吗？会腥吗？点味道没有。二在，你好。怎么克服的？我觉得就好好跟他们交流，就是在现场的每一位老师都是我的老师，就是随时进去然后问他们，就是有哪里不懂的就随时问，因为我当做一个外国人演古装呢是很不容易了，然后就很荣幸，所以我希望自己可以多多学习，然后就可以把它做到最好。台词难的，就是一晚上几乎没有睡觉，因为一直在就了解他，然后就背他。哦，哇，好像一晚上不睡。哇，就是微博之夜，你知道藏都没有去的心情是什么？哎，蛮失望的，但是希望以后有机会能见面吧。如果有机会和藏都合作的话，你想演什么题材？演他儿子，他的小弟。王小虎演他旁边那个站在那儿就是小弟司机，他说有一个最近练肌肉没有，然后他揍了他们那个复习一下，我就演那个角色。不是，就是他身边的那种保镖这样站在那儿。好，我就经过就可以了。不是，他保护你还是你保护他呀？啊，你这个保护他。哦，好好好。博远，这次的声音准备了什么类型的作品？准备了。就是之前个人没有呈现过的舞台，有粤语的，最近在准备唱跳的，还有一首跟我们这个毕业氛围算是有关的，在这是第四张专辑的歌。不是啊，突然那个彩蛋啊，哦，有唱跳的是小甜甜。哦，对，哦，是大甜甜吗？哦，不是，那个是搭档的。哦，就是能跟其他老师们一起的。啊，不在。如何评价你在新剧中的女装造型？啊，好看。下一个，我觉得你应该期待已久吧，每天就是、没有了。这次演唱会的那个唱，就是、我们有一个惊喜，但那一发惊喜，我觉得是除了是其他成员可能就是觉得很欣喜，我觉得应该期待了。不是我不是我不期待，就是我可以女装，但是舞蹈这方面有关系。上一次那个不算女装，包括头发都要重新搞，他贴上去那个假头套什么的。对。咱不知道怎么设计的，只有真男人才敢穿女装，很美很美。就是为了逃脱嘛，就是我就只能扮女装。哎，佳颖，你那个角色是什么？就是个战士类的那种吗？我看那个造型。你就是怎么讲呢？就是能文能武吧，就可以这么理解。扮女装，对，还能扮女装。然后那个，哎呀，怎么不？挺期待这部剧的播出。当时导演看了我那个以前女装，说给小子来一套。爸爸，哎。心情挺好的，因为是电影，没有很长时间，然后大家在现场都就帮我很多，然后怎么融入这个角色，就是开始玩游戏，因为他喜欢玩游戏，我就开始玩一个游戏吧，对，就是我去找一个老师给我解释怎么玩每一个就是 character 什么的。东皇太一啊，对对对，怎么第一次玩王者荣耀都玩东皇太一？因为对的，对对，比较简单嘛，东皇太一。孙鹤宇参加无限超越吗？然后最近拍摄了《一二零杀青了》，对演员这个职业有新的打入吗？很大的挑战，我觉得是对，就是比在舞台上唱跳是很不一样的一种状态，然后。因为在超越班里面我们挑战的是那种一镜到底的表演，就是可能从开机到结束中间十几分钟二十分钟会不停的，然后拍戏的话就导演还会给一条一条来的机会，
就我觉得表演在超一班的压力还是比较大的，而且只有可能一次机会，从头到尾情绪也是那种很连贯的，就是可能从进门相安无事到发生矛盾发生冲突到哭到生离死别，这种就是在一条演完剧，所以我觉得还挺……哎，那如果当初你们忘词怎么办？不可以忘词，不能忘词，你只有一个对手演员，你如果你忘词了，你这个对手演员就会出现就一些表演上面的事故，所以你为了负责整个表演的话，你绝对不能忘词。如果忘词的话，如果就看你的对手演，他也可能想办法帮你救回来，因为我当时搭档两个都很厉害的演员，郭晓婷还有薛凯琪，所以就是这倒没有这个问题。对，蛮专业的啊、哦、挺难的我觉得。对，是该如何教人呢？然后有什么规划？觉得这个新番很好的会成功吗？我先把书读好吧，因为我说实话，我现在觉得我回到学校的第一个学期压力会非常非常的大，因为我已经三年没有上过正常的就是以学习状态去上课了。那最后一个男主人，你这两年对你来说有什么意义？新冠对于我们的意义就是就这样长。好，你看知道这个是什么？这应该是成团发布的那个感言。对，然后在里面，然后你说那不是？它是烟花吗？不，吓死我了！锦旗应该是哦，一个 flag， 对，奖，它是一个一个奖吗？夸夸 flag， 哇，好酷啊！我可以抢吗？放在我家？你想要可以定制一面。它写的是什么呀？好，等我来看。你们什么？国际男子唱演组合 INTO1， 无论多少次重新出发，你们都是最勇敢的航行者。哇！三河四野曹叨叨。哇！谢谢。一个，还有一个。锦旗。好有意思。有点就是仪式感的那种感觉。这太好玩，有没有好玩一点的？国际男子唱演组合 INTO1 感谢高分贝男团 INTO1 给我们带来快乐。2023四月陶叨叨，谢谢谢谢谢谢。我坐着，这么近啊，那么近。远哥啊，来，好恐怖，在干什么？哎，等一下，这是什么环境？是过去吗？好恐怖啊！对啊，不是十一过来吗？